你还缠着我干嘛呀？我这不是在等我新的妞吗？你别碍我的事儿好不好？别再装了，这是我现在所有的钱，不就破个产吗？老娘陪你东山再起还不行吗？你这是何必呢？我告诉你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你跟着我干什么呀？我这不是缠你的身子吗？离了你，我上哪去找像你这么壮的男人呢？你还不明白吗？要不要再跟你说一遍？我破产了，我破产了，我什么都没了。我今天把话给你撂在这儿，除了我，你谁都别想要。守了你，用了时间。